Everybody's got the fever. That is something you all know. Fever isn't such a new thing. Fever started long ago.超乎我的想象，对，说是看到是它可以自由分配这样，对，所以我那时候在想说，自由分配是应该还有一点限制在，不过就是大概只要三个电源线就可以完成这件事情，这样就四点一升到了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还蛮讶异的，然后声音我是觉得还蛮，应该说该有的都有，因为他刚刚放很多歌，有很多类型的歌，我觉得他歌手都出了，所以我觉得还蛮心动。应该在等死好了。这样的操作方式就会蛮吸引我的，因为本身可能不会特别去研究可能扩大机啊或其他音响设备。那以这样无线的方式，可能装置很简单。那不管我是可能平常用电脑的时候，或是可能在看电影的时候，我可能自己在设备的转换上面也会容易许多，就是对我来说不会造成很大的困扰。对，这是我觉得蛮吸引我的一点。就是流行，然后一些交响和电影的主题曲也有。中频真的太重要了，因为市面上太多强调自己是、听起来很棒的，但它是注重于高频和低频。那中频的部分常常会就觉得女生很够，但是男生的话就觉得怪怪的，有可能是男生很浑厚，但是女生的地方就变成不够清晰这样子。那我觉得在刚刚听起来的话都非常到位。我现在有一台笔电，正好刚好想要买那种2.1的，可以放在左右。然后刚刚听定位真的也不错，纯粹的轻音乐，心灵音乐，像是风潮音乐，对。没有，我是刚刚经过的，有时候奇怪，怎么会有很多人在那边排队那边试那个，然后也试一下，有看他们都播不同类型的音乐，然后试看看我平常喜欢听的轻音乐，对。刚刚试了一张专辑，是那个排行榜也有的第三名的那个爱访的最新的专辑《光》，我觉得效果非常棒，因为我在播那张专辑，它里面其实会用一些自然的声音在里面，可是用家里的音效可能播放不出来，可是用刚刚我试的那个的话，是连海滩声那种沙沙的海滩声都能够呈现出来。很意外是它的低音的部分也表现得很好，我觉得真的厉害。我是本来就有注意到你们之前 P 系列的音响，这样在光华商场，然后我不知道这品牌，但是听了之后有很深的印象。你们的早鸟架真是让我太惊讶了，就是4.1的，因为我之前我本来想要买骚把，我之前比较喜欢的是哈曼卡的，就是4万块左右。你们放出来4.1的声音跟它差不多，我有点吓一跳，价格一半，对，出乎预期。佛心来着之类的吗？